怎么了？没什么。你从来没有吻过我，为什么刚才回应我？你为什么要吻我？是不是因为你想起你的初恋男朋友了？哪怕你随便敷衍我一下也行。你以前不是很能装的吗？怎么还没几天你就忍不了了？那份合同还没有签约呢，你就忍不了了？如果真的忍不了了，你就马上给我滚！你要去哪儿就去哪儿。我没有。没有什么？是，我刚才是想起了萧山，可是那是因为我今天跟你在一起很开心，是前所未有的开心，就像以前我跟萧山那么开心。谁稀罕跟他一样？少谦，少谦，少谦，滚开！怎么了？
张叔，你先进去，我还要打个电话。快点啊！喂，同学。对不起，打扰你了。没事，你说。我想问你一下，你知不知道莫少卿在海边有一套房子啊？知道，怎么了？你跟他在一起啊？不是，你能不能告诉我，这房子对他来说有什么特殊意义吗？这个房子是他爸之前留下来的。很早以前听说他爸想把这片海滩变成一片良港，所以就盖了这房子。之后莫氏面临破产危机，我爸接手之后清点莫氏手下的财产，这个房子也是其中之一，是莫少卿先求我爸爸把它留给他的，要不然这房子早就卖了。那你知不知道里面有一间书房？书房？什么书房？哦，那算了，没什么，谢谢你啊。哎，有什么事吗？我姐姐去找过你。啊，不是，你别多想了，那我不打扰你了，再见。